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Frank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到我背后这个厨房，之前呢有租客，所以呢就把这边翻新过了。那现在租客搬走了，我准备把这个也重新翻新。最早的时候呢，这个墙是建在这边，这边一个门，这边也是墙，所以这个厨房，这就是八几年的设计。八几年的设计呢，房子上面呢还是 popcorn ceiling， 这种呢是最烦人的。为什么说它烦人呢？大家看这个脏的地方，最比较容易明显就是空调口吹出来的时候，因为它这个颗粒状太大，导致的这个空调口脏的时候比较明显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有的要是如果反潮啊，这种会自动脱落，也是比较麻烦的事情。接下来就是跟大家分享我如何把这个厨房这一半拆掉，需要注意些什么呢？肯定需要一个比较这个过滤系统。防护罩，然后眼镜、锤子，还有手套。那首先第一步呢，我们就是要画出来，在这个上边先用平衡尺把你要拆除的地方画出一根线，把这个框架先标好。接下来拆除呢，第二步就是要把所有的水电要断开。当然了，在拆的时候如果有水有电，最好把总闸啊全部要给它关掉，要不然以免误碰误触。在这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拆卸。拆卸呢就不讲究什么了，就是你大多数能把它拆了就行了。那视频呢我会分享我是如何拆的，我觉得拆是最简单的，只要你破坏，主要是破坏嘛，还能发泄这个人的这种压抑情况。其实有时候拆东西是蛮好的一件事，感觉很舒服的感觉。Thank you.
错的话，它就会翻塌。没关系。接下来我们会拆除上面这一层，直接把这个拆出来就可以了。把这一个这一溜都拆出来，然后这墙上这靠里边这个也拆掉就可以了。像发现这种，赶紧先给它敲下去，以免我们等一下脚踩上去。我们先把这两条木头起出来。什么都没有。在拆的过程中呢，会遇到很多电线，就是这样从这个木头中间穿越的。那你要是用锯子呢，怕伤害到电线，要是你不用直接剪断就行了。但是你还需要的话，你就需要安全的把它取出来。上一次跟我朋友学了一招呢，我们就是先要从这儿劈开，然后把木头分开，就完全的保证了，安全的保证了这个电线不被破坏。那操作过程呢，就是这样，你顶着，大家看，那这个木头就会裂。这个有点太长了，可能。那我们可以再接下来再做一次。本来要拆这一个地上这个木头，但是发现这个木头呢是直着进去的，那接下来呢需要先把这一块撬出来，然后才能起这个地上这一块。在这里面我们要确定这个是齐是断的，要不是断的我们需要工具把它砸断。那我这个我发现它是断的，那接下来我就是直接把这个地上的起出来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已经拆完了这个木头厨房这一半，接下来就是要重新搭建，把它糊上修好。